想起你的脸，如果我再不会期望你的出现。我们做点什么事情来提提神吧。分了吧。你说两个人可以做什么呢？你要做什么？不如我们做点两个人做的事情吧。两个人。好吧，你现在可以坦白了。你有没有做什么对不起我的事情？没有。那你有没有骗过我？当你在身边，你睡得香甜，我却依然失眠，承受不尽的梦魇。时间不早了，这个问题我们以后再讨论。当我在没有星星的黑夜打开窗的瞬间，总会想起你的脸。过了明天，我们还能有以后吗？习惯了睁着眼睛等消息到天亮，其实都无关痛痒。凭什么一段关系就只有单面滚烫？你轻易就让我自我捆绑，怎样才能把有关你的一眼翻篇？还是放弃抵抗就会沦陷。当我在没有星星的黑夜打开窗的瞬间，总会想起你的脸。如果我再不会期望你的出现。你怎么了？没什么。深夜里睡得香甜，我却依然失眠，承受无边的梦魇。可能我一不小心放弃抵抗就会沦陷。当我在没有星星的黑夜打开窗的瞬间，总会想起你的脸。如果我再不会期望你的出现。否则你压到我头发了。